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这边是小团记录。不知道大家现在有没有这种感觉啊？就是现在的商品房，隔音效果特别差，差到一个什么样的地步呢？就是说晚上别人咳嗽都能听得到，白天别人在家里说话声音稍微大一点也能听到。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事情啊。对于现在一个快节奏的生活环境来讲的话，隐私比以前要重要的多。以前怎么样说呢？自己住的都是那种平房啊、楼房啊，但现在不一样，都是住在商品房里面。第一个，个人习惯很重要，你可能养成了那种你感觉就在自己家里，不管怎么样搞啊，搞着响也无所谓。但是有的人，比如说我对声音比较敏感，可能就会非常烦躁啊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个啊，现在的国家的标准就是说对房子的一个隔热，就是说保温的有一个要求，但是对隔音没有要求，所以就导致现在的开发商他能节约成本就节约成本，所以就导致现在的房子啊，就可以说从2010年左右开始的房子隔音效果都比较差。相反，什么样的房子比较隔音好呢？就是那种用以前的那种红砖做的那种房子会非常好，大家可以去体验一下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体验过那种以前的那种老房子，用红砖做的那种布梯房，它的隔音效果真的是特别好，楼下的声音根本就听不到。但是像我们现在这种用泡沫砖，然后用那种灌机直接往下面灌的这种框架式的房子啊，楼下的声音你听的感觉是楼上的声音，因为那个声音是向上传播的，所以就很多次导致楼下的声音传播上来，我以为是楼上的，但是我们家楼上没有住人，这就导致一个非常不好的习惯啊，就怎么说呢，很难受。我说一下我的经历，就是晚上我凌晨1点钟那天晚上下了大雪，我非要搞清楚到底是哪里搞得响，我一直以为是我楼上，但是我下去看了之后才发现是楼下。我就一直在想，为什么这么奇怪，楼下的声音传上来，还有隔壁的声音都特别真实，像楼上传来的这种感觉呢？所以我觉得现在的商品房它的隐私真的特别差，连咳嗽说话都能听得到。你自己想一下，不管开一个门啊，关一个门啊，或者是在家里挪一下东西都可以听到。所以这就是我现在特别讨厌住商品房的一个最主要的原因，我都受不了了，我都想自己到乡下去啊，把自己的祖屋给修起来，住在自己家里，一点声音都没有，可以说从早到晚不管你怎么样吵，不会吵到别人，别人也不会吵到你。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，怎么说呢，非常好的一个环境啊。但是话说回来，住在商品房里面还是要注意公德，对吧？怎么说呢？如果你的楼上楼下都是比较有素质的人，他可能就会比较注重这一点。但是也有那种不注重别人感受的人，他觉得我吵，反正我现在没有睡，应该也不会吵到别人，可能遇到这样的邻居就比较痛苦了。就比如说我们家楼下了啊，天天在家里不知道咚咚咚咚咚，不知道在干嘛，我也很无奈，所以每天晚上我只能等别人睡了之后我才能睡。所以怎么说吧，遇到这样的情况只能2个选择，要么选顶楼，要么就不住商品房，自己修个私房住一下。也想问一下大家有没有遇到这样的情况，就是说你家的商品房真的是特别不隔音，特别吵。希望这样一个事情啊，能够引起相关部门的一些注意啊。再就是如果在家里的客厅里面安的是地板，它的隔音肯定没有瓷砖来的好，因为做瓷砖的话，它会在下面垫一层很厚的纱，然后在这上面铺那个瓷砖，这样的话隔音效果会比地板要好。地板只在下面加一块海绵，然后就垫在上面了啊，这个隔音效果会差一点。所以这就是我想说的啊，只想表明一个观点，现在的商品房隔音效果真的是差。
啊，非常影响生活质量啊。也欢迎大家在下面留言评论啊，我这边是小团记录，也希望有共鸣的人在下面留言评论啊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顺便点个关注，拜拜。